看看啊，热成什么样子，汗都结晶了。但是他的衣服它会结晶，看其他颜色的衣服它不会哦。你身上都臭了。没有啊，造谣，不是。最近温度确实很高，他们学校没有空调，但是还好没有听他回来喊受不了呀什么的。啊，就是在学校应该淌了很多汗，这衣服上面都结晶了。明天这是好热。前天放学是很热，坑了我一根冰棍，这2天没给他买。金华柚子汁也只能喝1瓶啊。明天早上早饭简单一点，煮个鸡蛋、玉米、奶。太正常了，不吃。那你要吃啥？之后整点煎的肉啥的呀？没有，你还有一大早吃肉，不能天天早上那样吃，明天吃清淡一点。我看了天气预报，后面几天还是高温。对于他们来说，确实热。你要是在学校热的不舒服了，就赶紧跟老师讲，然后就接老师的电话给我打，我就接你回来，好吧？别想坏主意。知不知道？不能撑着啊，在学校不能不好意思。不行。中学的人是，我这中暑，全校最会装空调，大义凛然，懂没懂啊？明天偷个懒，先把早饭预约好，蒸一个玉米，煮2个鸡蛋，再蒸一节红薯。这个红薯长牙子了。默默肉类就光喜欢吃牛排这些的，我一般1周会做1到2次。再来1根玉米，起火。再1到2次五谷杂粮这些清淡的。玉米被炖了，不然不稳。我口味比较随爸爸，我一大早看到那些大油的就没食欲。这样明天早上我就可以多睡20分钟了。今天温度有点偏高。起床嘞！好香！再来泡一杯米粥。今天好像很热哎。简简单单又是一餐。像北方店那种亲家保证这温度是有点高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再吃看看啊。我昨天吃了红薯，好甜。这玉米好黏啊，粘嘴巴是吧？嗯。高压锅压出来的，它更软。不要喝牛奶。烦死了！是这个也不想吃，那个也不想吃。这我每天早上做真的都行。就说鸡蛋就这种吃法吗？鸡蛋这种吃法最有营养。肉又不好吃，你又不给我蘸蘸油。蘸呀，蘸蘸。我也蘸了蘸蘸。芥了嘞！打自己啊！打自己！打自己！这不。啊！希望上午就放假。玉米肉也很好吃。在这3样当中，是不是最喜欢吃玉米？没人能煎牛排。整天就喜欢吃肉，但你也不能喜欢吃肉，但也不能顿顿每天早上都在吃。就这以后不要这个早饭。不行，我不喜欢吃。那也不行。但至少只有蛋黄，你就不能让你爸嘲笑我们。你看看吧，你看看吧，你看我不在家，2个人天天打。
哪有那么热？这个熏年辣椒丝真好吃。我知道。这个一瓶一会儿就吃完了。默默喜欢吃，舅妈喜欢吃。这个还是我在别人的直播间买的，太好吃了。感觉今天的温度是上学这几天应该是最高的一天，一早起来感觉就不一样，燥热。我等周五放学看看情况，不行下午就给他请假吧，因为下午的温度是最高的。